关于中国大熊猫在美国的情况，持续占据着浪浪的榜首的位置，榜前的位置，啊，非常的热议。今天榜一就是这个新闻啊。那么文字版在这里了，是近日旅美大熊猫乐乐去世，引发网友热议。孟菲斯动物园方称，乐乐的死因尚未确定，正在调查。今年2月，孟菲斯动物园针对大熊猫乐乐去世召开记者招待会、发布会，园方表示希望在不久将来这里能来一对年轻的熊猫，这将是美丽的展馆，永远讲述熊猫的故事。在这个新闻下呢，就是他们一个发言人在这里讲话，我们看一下啊。丫丫回国后，展馆有什么打算？2月3日，孟菲斯动物园发布会的记者招待会，他们说还想再租借一对年轻的熊猫。That's a great question. We would love very much to have a new and young pair of giant pandas here in Memphis.如果出于某种原因无法实现，For some reason it doesn't, or until it doesn't, this will continue to be这将继续是个美丽的展馆。a beautiful exhibit that pays tribute. Will continue to exhibit 我们将继续展出亚洲的动物，Asian animals, Chinese animals, point to Chinese culture. 展出中国动物，宣扬中国文化。Always talk about pandas. 永远讲述熊猫的故事，是否有希望租借新的熊猫？Yes, we 是的，希望在不久的将来。very much love to have a young pair of pandas here in the near future at the zoo. People have 这里的人从小就能看到熊猫。grown up seeing pandas here and people 我们的动物园也被人所知。know us for that, and we would love for 今天这个视频比较长，我去百度，就是美国人虐待熊猫这个事儿啊，这个新闻下面大伙是什么反应呢？他评论非常的激烈了，啊，就是要拿这个管理熊猫的中国有关部门问话啊，中动协，你们出来，啊，你们还想要？我想骂人啊，坚决不可以，不能再给了。盯紧他们，没准热度过了以后。他们还要借给他们，还要租给他们。媒体啊和有关部门啊，我不知道他们要想搞什么故事，对吧？比方说放出这个视频来的时候，希望这个火力呢，是针对着漂亮国的人，没想到呢，这里面的评论呢是对准了这个中国管动物的，用关键词搜美国虐待大熊猫。出了前三条，第三条呢是大熊猫乐乐被孟菲动物园虐待致死，美国人给我们养猪都不配啊！应该这句话这个标题啊起的就是给他们养猪都不配，这个标题就对了，是吧？这明显的这个标题有点问题，这个大哥是吧？这个是在百度热搜的第三呢啊，这个词条啊，大熊猫乐乐被孟斯动物园虐待致死，美国人给他们养猪都不配。他说的美国人给我们养猪都不配，这个说的很皱巴这句话啊。那么百度去搜美国虐待熊猫，前两条是什么呢？第一条啊，是2017年的一篇文章，是参考消息的一篇文章。第二条呢，是《南方都市报》的一篇文章。《南方都市报》的这篇文章呢，跟现在的这个事件呢是相关联的。2017年呢，就是那时候已经指出来美国人虐待大熊猫了。那这篇文章呢，主要是为了回应，那个事件，
就是2017年那个事件，我给大家读一下啊。这个参考消息登的这篇文章啊，是共青团中央发出来的。网曝国宝大熊猫遭美国动物园虐待啊，是这个标题。2017年已经有这个话题是吧？你们都是不是都太小啊？没有这个。没有想到过呀，就是一个，这是一个老话题了，是吧？啊，你看，2017年，大家看，这2017年已经折腾过这个事儿，是吧？我们看他这里2017年他是怎么说的啊？这几天有关中国旅美大熊猫叫美香啊，那个熊猫叫美香的几段视频在全球社交媒体上热传，但与以往不同的是，中国国宝在海外享受的超尊贵待遇看上去似乎发生了180度的转变。视频中，美香在一堆残羹剩饭中找吃的，最后失落地走开了。有国内网友在微博转发这段视频，称华盛顿国家动物园疑似克扣大熊猫美香伙食，国宝在美国动物园居然遭受了虐待。此话题一出，和之前发布视频的美国网友一样，中国网友也彻底的不干了。网友们纷纷评价，不会养就请你给我们还回来。美香半夜饿了只能吃筷子，中国网友是好气愤。这段视频最早由网友于2017年的5月24日发布在 YouTube 上，视频来自大熊猫美香的一段夜间监控录像。美香在自己的房间里寻找食物，但房间里似乎只有一堆细长的竹片，她在散落的竹片里寻觅半天，不时抓起一两根放到口中咀嚼，似乎食之无味，又很快丢到一旁，失望地转身走开了。视频发布者质问，让美香挨饿，华盛顿国家动物园就是这样照顾大熊猫的吗？啊，这里我要注解一下，发布这个视频的这个人呢，其实是美国人啊，因为他们的那个大熊猫那里的监控呢，是他们都可以联网看到，能理解吗？大家就是他们时刻盯着，不是你中国人在微博上盯着，那个美国人用监控录像天天在那里盯着了。还有外国网友爆料说，其实让美香饿肚子已经不是第一次了，华盛顿动物园经常不给大熊猫准备足够的竹子让他们夜间食用，之前夜里经常闹奶啊，这个美香小的时候，美香饿着肚子无法喂奶。这段视频被中国网友转发到微博以后，不到2天的时间，播放量达到500多万次，评论已经过了1万条。视频中美香疑似饿肚子的处境，让广大网友大呼好心酸。他们纷纷评论说：“别让我们的国宝饿着，我们都捧在手心里，你们居然还饿他。”自己家的小孩在外面受苦，看看好心酸，还是回家吧，自己家的孩子自己疼，真的好气啊，我们当个国宝，国外当根草，回来我们养着。事实上，要网友如此愤慨的，不止美香被克扣口粮，还被狠心的拆散了母子关系。视频的下面评论区就有人列举了华盛顿动物园虐待美香的几大罪状。如不久前 YouTube 视频爆料称，美香的房间呢出现过一条黑蛇，几个小时都没有人管，导致啊熊猫躲在角落里啊十分的害怕。最令人中外网友心碎的，则是一段美香焦急的扒墙找宝宝的视频，它被中国网友称为熊猫版妈妈再爱我一次。只见视频中，妈妈美香费力地用两条后腿支撑着，趴在围栏上不停地抓墙，努力地想靠近和她隔离的孩子。
正在哭喊的喊他的孩子。这段视频拍摄于今年的三月，也就是2017年了。当时华盛顿，动物园决定将18个月大的这个贝贝，也就是这个美香的孩子，和他分离，让他们分开居住。在很多中外网友看来，这种狠心拆散母子的做法太缺乏人情味了。为此，有国外的网友在网站上了发起了联名的请愿，要求动物园方面让大熊猫美香母子团聚。请愿书上写着，自从两只熊猫被强行分开后，他们就不断地发出声音，在围栏中打转，不吃东西，表现得紧张。他们不停地在呼喊对方，甚至爬墙爬树去努力地够到彼此。我们注意到，在这个请愿书里还有不少的铁杆熊猫粉，其中有一位就是这个图片里的这位，这是美国的熊猫死忠粉，大家一定要注意啊！就是熊猫的那个房间里有闭路电视啊，据说他们全都可以看得到。那其实呢，如果那样子，应该我们啊，当然我们也看不到了。类似这样的熊猫粉呢，不在少数，甚至有不少的人不仅每天24小时看。监控直播，而且一旦发现有情况，立即就给他们动物园打电话汇报，要求啊园方派人查看。大家理解吗？就是你中国人关注熊猫喊个口号，那个美国人他是真干，是吧？你说你不想喊口号，你想真干，你怎么干？是吧？你怎么看得到那个监控？你哪个动物园有监控？你哪个地方可以为动物打电话？你别为动物打电话，你为我打打电话也行啊。向谁打？打到哪里去？美香疑似被克扣口粮的视频被中外网友热传的同时，另一条消息也在美国的社交网络上引起热议。北京时间27日一早，美国广播公司在推特上发布消息称，华盛顿国家动物园的官员称，美香已经于25日接受人工受精，园方期待她再次怀孕。本来这是一条喜讯，但美国网友却似乎不高兴，甚至还有不少人对动物园的做法表示怀疑。他们都问，你这种做法合法吗？她都已经19岁了，你们不能再让她怀孕了，请更多的考虑她的健康，她是我们的朋友，她不是我们的工具。其实关于美香的生育问题，网友们早就争论。美国动物权利保护网在5月18日发布文章称，今年已经19岁的美香已经接近大熊猫生育年龄的尾期，在动物园为了让她尽早再度怀孕，强行让美香和她的孩子贝贝分开，目的就是让美香发情高龄产子。在动物权利保护人士看来，出于人为目的的让动物感受到不必要的焦虑，这是不道德的。今年4月，华盛顿国家动物园官方网站针对外界担忧和指责已经做出过回应。动物园表示，理解我们粉丝由于美香和贝贝的反常举动而产生的担心，但断奶时期有些焦虑是正常的。大熊猫在野外一直过着独居的生活，熊猫幼崽断奶后不用担心它们的健康会受到影响，而如果继续和母亲生活，则会对它们非常的不利。动物园发言人试图安慰大家，几十年来我们与中国的同事一起努力，已经培育大熊猫找出了最佳的饲养模式。不过尽管有些动物园有来自动物园的直接回应，有关心美香母子的各国网友应越来越多。截至5月27日中午，签名请愿母子团聚的人数已经过万了。而在中国，网友们对美香的种种遭遇也表达了各种的不理解。有的网友在微博中艾特各种媒体，希望得到国家的重视。还有的网友甚至认为虐待中国大熊猫已经影响了中国中美友谊。考虑到舆情过于凶猛，27日中午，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在官方微博发布的长文，详细说明了旅美大熊猫美香和贝贝的近况。文章对各种虐待传言一一进行了回应，比如1岁半左右是熊猫幼崽和母亲分开的合适时间段，
所谓的美香疯狂找儿子，其实是进入发情后频繁走动的正常发情行为。传言华盛顿国家动物园克扣大熊猫美香伙食，这是大熊猫发情后的正常捡食行为。请相信我们，无论肤色与国籍，我们爱护熊猫的心永远是一致的。文章最后写道，我们已经接到了美国动物园方面打来的电话，我们也注意到了几段视频在中国网络的巨大反应。27日的下午，中国大熊猫保护中心一名工作人员说，一些网友将人类社会的伦理道德嫁接在大熊猫身上是可以理解的，但嫁接的太多也是不合理的。这名工作人员解释称，目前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的年龄最大的雄性熊猫莺莺已经26岁，今年也还有发情的情况，所以20岁以下的大熊猫参与繁殖并不是不好的反常的现象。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与华盛顿国家动物园长期保持着密切的沟通和联系，中方派出经验丰富的工作人员前去指导和交流，并要求对方的兽医和专家来中国，双方的合作已有20多年。该工作人员介绍称，从各个方面看，吕某与大熊猫的健康和成长都是能可以得到保证的，我们也可以向网友保证这一点。大家注意到了吗？2017年的时候，因为这个事儿已经折腾过一次了。这个是团中央团，这个发长文来回应这个事儿，很多人也参与了，参考消息也转发了，共青团中央好了，这是2017年，现在过去将近6年了现在新的问题又来了。这个呢是南方都市报南方都市报的回应，其实是当下的一篇文章叫旅美大熊猫丫丫状况引发人关注，曾经有假孕如行满感染等问题我把这篇文章是最新的是回应现在的事我这个直接的这个感觉就是有人借此在搞东搞西，他想搞点事儿是吧？但是有的时候呢，也不是很好掌控的是吧？没想到这个事儿呢，他向回转，他也不想担这个责任呢，他纷纷的发表他们所知道的情况是吧？最后呢，搞的呢是一场空是吧？旅美大熊猫丫丫状况关注，曾有假孕、如行满感染等情况。我给分享一下这篇文章，这篇文章就跟现在的这个事件有关了就是你现在你大熊猫你怎么跟我们这些养成这个鸟样子怎么像个鬼一样要回应这个事儿了大家也看一下至于刚才那个说饿的大熊猫抓心挠肺为什么给人母子分离为什么强迫人怀孕呢等等，那是6年前的事儿现在就是主要是看着这个大熊猫这个样子实在是够呛。那么为什么现在这个大熊猫要请回来呢？不是说看到这个样子要请回来，是租借期满了，朋友们。我觉得有些个事儿发生了什么事儿，大家自己都有头脑，自己自然可以判断。好，南方都市报关于近日旅美大熊猫丫丫在孟菲斯动物园的健康状况受到关注，此前多位在美中国人前往丫丫所在的美国田纳西州孟菲斯动物园时反映丫丫精神不振，疑似营养不良，拉肚子，还伴随刻板行为。2月22日，就中方专家是否已经出发前往美国的消息，丫丫此前所在的北京动物园的工作人员回应南都记者称，还在了解情况。南都记者注意到，中国动物园协会官网在2022年就曾经就大熊猫丫丫疑似受虐的情况进行过说明。大熊猫丫丫有如行螨感染，它长了这个鬼样子，它是得了一种病叫如行螨感染，就是螨虫感染，好像是这样的一个东西。且目前
丫丫进入假孕状态，表现为食欲减退、宿眠时间增加、体重明显下降。中国动物园协会称，根据中方专家的建议，孟菲斯动物园已经使用了抗寄生虫药物对丫丫进行蠕形螨感染治疗，适量补充竹笋的投喂，以改善丫丫体重偏低的现状等等。一同赴美的大熊猫乐乐不久前离世。据中国动物园协会官网介绍，中国动物园协会与美国孟菲斯动物园于2003年启动了中美大熊猫保护与研究项目。曾与合作研究的两只大熊猫分别来自北京的丫丫，雌性，出生日期为2000年8月3日，谱系号507，和来自上海动物园的乐乐，雄性。此生日期为1998年7月18日，谱系号466号。丫丫和乐乐呀，于2003年4月抵达孟菲斯动物园，开始旅美生涯，协议期限呢为10年。2013年后呢，又延长了10年，就是今年到期了，朋友们，理解吗？搞成这个鸟样子是得了病，为什么回来？不是说看着成这个鸟那样子是虐待，然后我们要回，不是，是租借到期了，已经长到这样子是得病了，好吧。当地时间2022年12月21日，孟菲斯动物园发布公告称，由于孟菲斯动物园与中国动物园协会的大熊猫租借协议到期，园方宣布将从中国租借的大熊猫丫丫和乐乐归还，结束他们在美国20年的生活，并称将在未来几个月内与中方合作进行转移。该动物园的发言人称，乐乐和丫丫如今已经进入老年阶段，且已超过了野外大熊猫的预期寿命近10年，现在是叶落归根的时候了。直到今年2月3日，孟菲斯动物园再次发布消息称，旅美大熊猫乐乐于2月1日上午被发现不幸离世，去世时已经25岁，死因尚未确定，园方将其死因进行医学调查。园方将就其死因进行医学调查。园方为乐乐举办了悼念活动，邀请喜欢乐乐的游客留下鲜花、竹叶和悼念的字条。2月4日，中国驻美国大使馆发言人就乐乐离世答记者问时表示，中国专家将赴美调查死因。此前，丫丫和乐乐在孟菲斯动物园的状况就曾引发争议。2022年年初，有网友指出丫丫和乐的生存的情况不乐观。在刚网友发布的照片中，两只大熊猫是瘦骨嶙峋、精神萎靡，状态大不如抵美之初。即便是与其他旅美的大熊猫相比，整体状态也差了一大截。该网友称，丫丫和乐乐的居住场馆环境恶劣，没有新鲜竹子吃，投喂量达不到国内标准，饲养员也不与他们互动。消息发布后引发广泛的关注。南都记者注意到，近期多位在美的中国人在社交媒体发布视频，记录丫丫在孟菲斯动物园的最新情况。视频中，丫丫的精神状态很不好，皮毛颜色暗淡发锈，且伴有刻板行为，有时舔着嘴唇求食，有时就长时间盯着监控。南都记者注意到，2022年中国动物园协会官网就曾大熊猫丫丫疑似受虐的情况进行过说明。该协会发文称，在大熊猫爱好者提出大熊猫丫丫疑似受虐的反应后，中国动物园协会组织中国农业大学、成都大熊猫繁育研究基地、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北京动物园、上海动物园以及美国孟菲斯动物园、华盛顿国家动物园和亚特兰大国家动物园的专家对大熊猫丫丫进行了多次健康评估。天哪，这些个人差旅费花了多少钱呢？都去美国玩了吗？一大堆人。
根据视频资料、月度健康报告、年度健康报告等信息综合判断，大熊猫丫丫血液检测基本正常，影像学检查也无异象、无异常，未发现器质性病变，属于中等健康水平，并且大熊猫在孟菲斯俱乐部动物园得到了较好的照顾，未有虐待大熊猫的情况。中国驻美大使馆也专门派代表实地勘察了孟菲斯动物园大熊猫饲养情况，确认了大熊猫在美得到了细心的照顾。据中国动物园协会介绍，在丫丫刚到达孟菲斯动物园时，院方就发现丫丫的毛发与其他大熊猫稍有不同啊，就说这个毛发，就是20年前就有问题，朋友们，不是现在出的问题，啊，2006年根据大熊猫丫丫的，被毛情况，孟菲斯动物园工作人员与北京大熊猫专家协商，对其使用抗寄生虫的药物进行了4个月的治疗，但被毛情况并没有变化。之后每年体检时都会进行皮肤刮皮检查。都没有发现检出寄生虫，在2014年3月的体检中，皮肤刮片检查发有蠕形螨，再次使用抗寄生虫药物后，治疗后的皮毛还是没有好转，但之后多年的体检未再检出蠕形螨。2021年5月6日，对丫丫进行全身麻醉检查。应中国动物园协会和北京动物园的要求，孟菲斯动物园对体检进行了全程录像。2021年6月9日，中国动物园协会在都江堰组织成都大熊猫繁育基地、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与北京动物园有关专家，根据美国孟菲斯动物园提供的大熊猫丫丫2020年的健康体检报告、2021年1月到5月的健康评估报告，以及2021年5月6日进行的体检视频、血液常规结果、血液生化结果等相关资料，对丫丫的健康状况进行了评估。评估认为，大熊猫丫丫全身毛色发干生锈，局部毛发参差不齐，有蠕形螨感染，口腔粘液膜颜色。牙齿未见异常，眼睛鼻子正常，指甲锋利，血液生化指标基本正常，肝脏功能和肾脏功能指标未见异常。根据评估结果，专家们也提出了相应的饲养护理建议。根据中方专家的建议，孟菲斯动物园已经使用抗寄生虫药物对丫丫进行了蠕形螨感染治疗，并增喂复合氨基酸以改善大熊猫毛发情况。2021年7月，根据激素测定的结果以及丫丫的行为表现，确定丫丫进入了假孕状态，表现为食欲减退、睡眠时间增加。由于进食量降低，所以丫丫的体重在7月明显下降，没有出现其他的异常。2021年8月到11月，丫丫的食欲已经恢复了正常，但体重一直维持在75到82公斤之间，低于2020年的同期体重。对此，中国动物园协会称，该协会十分的重视丫丫的体重问题，就此与国内的相关专家进行了讨论，并与孟菲斯动物园进行了积极的沟通。孟菲斯动物园已经接受了中方的建议，适量补充竹笋的投喂以及改善丫丫的体重偏低的现状啊，投喂竹子多喂一点。2022年1月，中国动物园协会与孟菲斯动物园去共同商定为丫丫和乐乐做一次全面的体检，并邀请美国其他动物园的专家与中国几个动物园的专家一起为两只大熊猫做出健康评估。专家们根据检查结果达成共识，两只大熊猫的体重都偏瘦，血液检测结果未显示有任何疾病的证据，影像学检查无异常，丫丫患有慢性隐形螨引起的脱毛，这种情况随季节变化并受到了激素波动的影响。2月22日，
南都记者注意到，目前有消息称，中国动物协会已派遣专家出发前往美国，主要的目的是协商大熊猫丫丫回国事宜。对此，南都记者多次拨打中国动物园协会，均无人接听。当天下午，丫丫此前所在的北京动物园的工作人员就中方专家是否已出发前往美国的消息回应，那南都记者现在还在了解情况。大家注意到啊，南都的这个消息明显的和这个浪浪的这个榜一的消息就不一样，是吧？和以前给我们这个消息就是不一样。我们这里就出现了两派啊，一派呢就是在讲啊，美国欺负我们的这个大熊猫，呵呵，虐待它啊，而且还不要脸，他虐待它吧，还向我们要。一派呢就在解释，大熊猫在那里生活的挺好的啊，它这个鸟鸭子是因为它从小就有这个皮肤病、毛发病啊。我也感觉这个大熊猫这个受的关注比我关注还。